注意分寸，下次小心。村长，下坠。盘点全网比五杀更好听的音效，奇缘北注意分寸。注意分寸，开局礼貌让人。这把对线盘古，直接一个火箭头锤，注意细节，一边 A 兵线，一边 A 人，直接到达2级，这个血量足以到达斩杀线，不好意思了。注意分寸，典韦的细节很多，请别眨眼，解掉绞线，闪现多大招，回头反打，他没有技能，典韦完全可以硬刚，真男人才能站到最后，你没有我强。注意分寸。河道兰陵王，只有你会发光吗？我也不例外。我只想说，你只有一个大招罢了。下次请注意分寸。宣太后的下嫁，那就试试看喽。哎，急了急了，计时一到，上香。好吧，饶你一命，别做无意义的挣扎了。跑不掉了，好啦，天神也该登场了，空到3个，不错，下架吧，说的是你。哦，当然，你也活不了。注意看韩信消失的视野，这个血量的韩信，打我不跟玩一样？哼！你们猜猜他在哪个草丛呢？我等你许久了。你在狗叫什么？退下吧。好好，下次小心。来了，这把辅助蓝旋很简单，先出一个辅助装，上线进草藏视野，不要急，让他先输出，我们只需等待收割。等个屁！你出来打他呀！马上，我怕他跑了，就是现在，甩回闪现调整位置，有点东西，但还得下次小心。别怕，我替你挡大，你快跑！就一个孙策，身为辅助凯，我一样拿捏。哟，好闪现，但我也有闪。跪下！看见貂蝉了吗？看到了，相信你的钩子。捏好冲砍，等他甩回的一瞬间，冲砍击飞，打出连控。下坠。你先上，我找机会开大跟凯贴脸，你对我的暴击一无所知。秒完鱼，快速撤退。孙策在支援的路上。收到。溜了，感觉溜不掉了，咋整？那就天穹进墙，规避控制，是时候反打了。2闪瞬秒 C 位，我来扛伤，你放心输出。下次小心。下坠。江正的瞬杀。村长，蓝旋的下次注意。对线芈月，他清兵，我清他，钩子先挂上。他知道要贴连打，却不知是陷阱。现在撤回还来得及。下坠。打芈月一定要打出自己的强势，所以先下手为强，只有压制我才有机会。距离决定我的伤害，他靠近就拉开，不出意外他没了。下坠。妲己来了，3级你也敢闪现？对自己真的有把握吗？答应我，下次再来。又一个4级，可惜了。下坠。你自己玩吧。上面打起来了，金身我觉得有机会，不出意外，妲己我的。交闪你就能跑了吗？金身，还有这好事？这干将我厚道啊！下坠。长按视频下方的点赞，给我强烈推荐，快来试试吧。